他这个说我这个不好那个不好，我还跟他还跟他过下去啊，肯定要离啊。你就同意了？当时我也生气，我也在气头上，就同意了。后来呢？后来离婚了吗？他也没找过我，我父母劝我嘛，讲他身上的优点，我想想也是，离婚嘛，给小孩影响也不好，我就又找他复婚了。离婚多久复的婚？大概半年吧。咱往下听啊。第二次为什么离婚啊？后来复婚了嘛，就很快就生了第二个孩子。然后呢，他不但对我不伤心，他对孩子也是一样，他对孩子也不好，孩子生病了也不带孩子去看病。什么叫不带他看呢？他不就过敏吗？那是个小孩，脸上身上都长一块一块红的，就是好可怕，就是我就讲要赶紧到南京去看他不愿意。因为我们马鞍山也有三甲医院啊，为什么要到南京去看呢？我肯定是要到大城市去看，对吧？小孩生病了你不到大城市去检查啊？哎，马鞍山也挺大的啊，不要说家乡的不好啊。没有不好，就是你想啊，生一个病肯定到大城市大医院检查。去没去吧？放心，去没去？去了，我一个人带小孩去的。你干嘛去了？他不去。我就认为他是小吃大众，一个很普通的一个常见的过敏。不是要到省会城市才放心吗？再说去南京也不是很远啊。是去南京不远，有一次小孩普通的感冒，我说我们就在我们本级医院看，他不干，他讲我无论如何我要把他带到南京去看。我们马鞍山离南京市井，那你有没有想过你开个车子去高铁站，你从高铁站坐到南京，再从南京坐地铁还要倒车，一看个病一整天时间全部给耽误了。那为了小孩付出这点时间也是值得的呀。小病你干嘛呢？怎么是小病呢？这病没有小病，这小病不看就发展到就很严重了。他就是怕麻烦嘛，不想去。还有什么呢？还有多呢，他就是对小孩不伤心，无所谓的。对对对，就觉得哎呀都是小问题，都是小事。 我听明白了。后来呢？咱们直接说为什么离啊。后来我给小孩报了早教班又报了别的兴趣班他知道了非要我把那个学费给退掉了。你那个是叫包办吗？那时候老大才上一年级他一个星期起步五六节课给他安排的满满的，平常放学了还要去赶兴趣班星期六星期天一点时间不留。现在哪家小孩不这么学啊？现在不能输在起跑线上，人家在学我们也要学，人家不学我们就更要学。你就是舍不得在小孩交上投资。那你可考虑过小孩的感受呢？他知道什么？他的人生就是由我们来给他规划，我让他学什么他就要学，那小孩就要不断的学习啊。你想过他们能接受得了吗？怎么接受不了呢？你天天学天天跟他讲，他自然而然就会知道啊。